好，今天早上6:11发生了瑞士规模5.2的地震，震央就在花莲，最大震度4级。其实，在更早之前，凌晨2点左右也发生了瑞士规模3.2的地震，花莲最大震度2级，连续两起地震。先带你听一下地震中心最新说明。比较大的震度的位置在就是在花莲，然后另外在宜兰县啊，台中市啊，然后南投县比较靠近宜兰这边的山区，有到3级到4级的震度。那当然这个地震规模一个5.2地震，它在陆地上发生的话，它会影响的区域当然是蛮广泛的，所以在中南部以北的话，大概都有1级以上的震度。那当然最主要的影响大概就是花莲这附近这样子。啊，那这个地震发生的位置主要也是在菲律宾海板块跟欧亚板块相互交界的地方哦，然后这两个板块相互的碰撞挤压，所以在花莲地区其实就是蛮常发生地震的。好，地震中心表示呢，两起地震位在菲律宾海板块撞击欧亚板块的地方，板块破碎，未来一周可能还有规模4以上的余震。不过台湾东部呢，本来就在板块活跃的撞击点，地震相对就比较活跃，因此会有余震的发生，民众也不用太过担心。